朋友们，大家好啊！今天就不做视频了，因为昨天晚上啊，一直做心理咨询到凌晨，所以面露倦容，感觉呢有点对不起朋友们啊。不过呢，那个咨询我做的倒是挺开心的。事情是这样的，有个留学女生啊，因为交了个男朋友吧，是外国人，男孩子好像不大上心，外边还跟其他的女孩子有暧昧关系，令我们这位女生颇为苦恼，可是又离不开。另外在学业上呢，女生呢也好像在原地打转，原地踏步，也就是家长们俗称的那种因早恋影响学习。这个逻辑啊，好像在我这儿行不通。我们在此先不议论早恋和学习，我们只是说这个女生啊，那么她现在面临的这个窘境啊，导致她压力比较大，因为周围的许多同龄啊，要不已经深造了，要不已经就业了啊，快就业了。那么她现在只守着一个怎么说呢，没有未来的恋爱啊，不知所措。看得出来呢，姑娘是面露倦容啊，那个倦绝对不是光少睡多少觉的那个倦，就是身心疲惫。这个女生啊，她的过往呢，我还是比较清楚的。她的家境呢，就是也比较普通啊。爸爸是一个职员啊，当年呢，因为2分之差呀，没有考取大学。所以一直很遗憾，也对这个闺女唯一的女孩啊，学习上呢要求的非常苛刻啊，都不能用严格2个字说了。母亲呢是因为自己家庭的经济收入不好呢，就当年把考大学的这个机会让给了弟弟啊，所以呢他就没有办法就是进入高等院校。由此我就分析开来，一个年轻的少女啊，怀揣着这么一种我因为家庭经济压力没有考取大学的这一种无奈吧，那么她呢，很有可能怎么说，就是在寻找对象的时候啊，选中那么一位有大学背景啊，考取大学的这么一个男孩，以满足自己所谓叫补偿心理。可是很明显，那个男生呢，他差2分，没有上大学。那为什么少女选择了他呢？因为这个男生啊，他的家境啊，就是那种教育背景。男生的父母啊，分别担任当地某重点中学的校长和老师，而这个男生还有个弟弟啊，也是当地少有的，甚至说是唯一的一个考取北大的这么一个成功人士。所以这一切信号呢，就强烈吸引着这个少女，所以呢，她就嫁给了这个男生。可是结婚不久，妻子发现老公啊，不单单是一个差2分的落榜生，而且他们家的教育背景吧，流露出来的气氛，似乎令这个女生呢颇为反感。因为一家人吧，好像都笼罩在一种我们家挺牛的，我们家有大学生，我们家有北大生，我们家是当地校长的，这么一种居高临下的状态啊，集体呢看不起这个家境贫寒的儿媳妇或者叫嫂子。那当然这个女生不干了啊，嫁过来以后我是要过日子的，是指着你们
给我加分的，啊，谁想你们是集体看不起我，因此就跟老公干仗，啊，这老公呢，啊，也活在自己家的虚荣心，啊，这个大气层里面。当生了闺女以后啊，他就在家里开设了一个学校，啊，带引号的，他把闺女当成学生，而自己呢就是家庭教师。据这个姑娘回忆说，啊，她小学时代自己辛苦的写好了一篇作文，感觉到非常满意啊。这个姑娘她本身在学校成绩是不错的啊，也很自信。拿给爸爸看的时候呢，爸爸居然给她改得面目全非，啊，几乎是呢成了爸爸的一篇作文。这个姑娘当时很发作呀，就跟爸爸争执起来，连哭带闹。可是爸爸呢，就是一口咬定，啊，他的作文才是好的。因此呢，姑娘很无奈，把这篇赝品第二天交给了老师。那么这种事情多了以后呢，这个女生啊，在学校就有一点越来越藐视教育。比如说，身为学习委员和班干部的她呢，经常在班上与其他同学啊，这种特别是男生啊，有点打情骂俏的意思。因为她长得很漂亮，所以男生们也喜欢她。她借以这个优势呢，就没有起到一个所谓的模范带头作用，就是严于律己啊。那么老师就有点看不惯，就开始呢找她的茬儿。越找茬儿，这个姑娘越犯上，甚至是无视班主任老师的存在。终于有一天，这个姑娘就惹祸了啊，得罪了班上一个地头蛇的儿子。结果这她的这个班干部的职权也没有办法实施，因为她往常已经在班上呢丢掉了这个干部的威信，而班主任呢正想找茬啊，要他好看，所以他即使告诉老师，老师不替他撑腰，没办法，他只能自己回来以普通同学的方式呢报复了那个男生。这下惹了祸了。于是呢，老师抓住这个机会，将电话打到了女生的父母处。当天女生回到家里，爸爸就把她关进屋里，拿皮带臭揍一大顿。啊，妈妈呢也不进去劝解。这一下就给女生打伤了。从此以后呢，这个女生在家里就过上了度日如年的日子。她回忆起说呀，自己写完作业洗洗已经睡下了，可是睡得正酣时啊，突然让爸爸提了起来，就是开始打他，并且一边打一边说，啊，我打他都是给你看的。那个你啊，显然呢是门外的妻子啊。那么即使这个爸爸他不在家，母亲呢也经常是单独和这个女儿呢采取这种冷或热战的关系，也就是教训姑娘啊，教训姑娘，有时候甚至无缘无故的打骂。说这个姑娘她犯了什么错误了吗？也未必。我就是想打你，心情不好的时候我就是要骂你。所以这个女孩子在她父母的高压环境下呢，有点像是人间地狱。但是她终究逃了出来。比如说她考大学的时候，从最南边的省份一路考到了北京啊，并且到我的班里。我发现这个女生呢有些才华，爱好广泛啊，人长得也通透，是南方那种小精灵啊。后来呢，我也把她推荐到海外去留学啊。
在留学的过程中，由于人品貌双全，就很容易被当地的臭小子们看上啊，于是他就谈了恋爱了。可是在这谈恋爱的1年当中呢，确实就回到了原点啊，其他同学都纷纷超了过去，这对于一向好强的他呢，产生了一些失衡心理。可是呢，他百思不得其解，我怎么会落到今天这个田地啊？故事讲到这儿呢，我想有些朋友呢已经能够分析出个大概齐了，因为这孩子有家庭暴力，所以呢导致他后天呢有些断片儿啊。但是如果我们把它上升为一种理论状态，并且能让我们的孩子能够产生一种自疗机制啊，那就是我最终的目的啊，就是当我们不在的时候，他也会掌握这个方法，能够协助自己。我想这也是许多的年轻朋友所希望得到的啊，不能太费劲，也不能太依赖，就是自己明白。那么这个女生她在后天与男朋友相处的过程中呢，有点回溯到什么，就是当年她和爸爸之间的关系，因为爸爸毕竟是伤害了她嘛。如今这个男生呢，虽然没有用皮带抽她，没有家庭暴力倾向，但是频繁的劈腿，其实那也是一种伤害。所以这种关系啊，他有点回溯到什么呢？就是在过去的家里，他的父女关系，他的学习状态又从何解释呢？这个女生她自己就不好解读了。我想好多朋友可能也在此呢，为自己的停滞不前而蒙圈。其实啊，道理说出来以后就显得特别简单。然而，灯下黑的原理，让我们每一个孩子都没有办法设身处地的替自己着想。我是说孩子，而不是说一个成人。今天我们好像20-30岁长大成人了，可是当我们在小学系着红领巾的那个阶段，那个孩子他又是怎么想的呢？或者说他又是什么感受和状态呢？我问这个姑娘，你的母亲因为什么没有考取大学？她说因为家庭的经济问题啊。我说好。你什么时候知道的？她说我自小就知道。我说那你有经济问题吗？她说我没有经济问题啊，我从小到大学费都够用，爸爸妈妈都给提供。我说但是你如果学习不出问题，你怎么能够像你妈呢？她既然在经济上出了问题，你就不能在学校出点事儿吗？来将自己的学业败坏掉吗？你这样才能与母亲平衡，与病态家庭共存呀。当时这句话一出口，我们姑娘的眼睛就湿了。她一直到今天为止，表面上远离逃避的母爱，没想到在她跑到海外来，仍然在作用着她。对，只要一产生亲密关系，例如找了一个男朋友，有一个家的感觉了，那么那个叫习得性无助即刻浮现出来我说的是习得性无助，当然它里边包含着一些条件反射元素。妈妈不好，我怎么可以好？妈你放心，我跟你一样，你学业不佳，我学业也不能佳。过去的小学我就这么做的，我今天照样让自己不好。这就是所谓的恋爱会影响学习。我不知道有多少年轻朋友听懂了，应该能懂吧。
换句话说，这是一个非常非常贴心的闺女。对，她要陪伴着母亲，母亲什么样，她就什么样。这种爱无法用言语表达，她是以自己的生命、学业为代价，要和母亲画上等号。所以，即使妈妈狠狠地打她，咆哮着训斥她，伤害她，她仍然心里挂念着母亲。这使我想起来我另外一个学生，他也是学习成绩非常的好，可是他的母亲十分的暴虐，在家里采取那种思维休克的方式来封闭和羞辱着我们这个学生，这个女生啊，这个闺女啊，一方面呢，不许她见外人，也就是封闭消息，建防火墙；另一方面呢，母亲是绝对真理，就是只能听她的话。但是直到这个姑娘长得很大，也没有崇拜她的妈妈。然而，那种诅咒效应已经形成了，她的头脑里总会反射出来母亲的这番诅咒。她不好，她不行，她傻大个儿，她很笨啊。可是我们看来，这个姑娘她应该去应聘模特的啊。她无比的善良，她秀外慧中，甚至可以说才貌双全。她是那种即使自己吃不饱，也要把手中半个面包分给别人的那种善良。其实里面还隐藏着一种我们叫做习得性无助的东西，那就是妈妈放心吧，我不会让自己好过。您对我的要求谆谆教导，当然都是引号的，其实那是诅咒嘛。我一定言听计从，依教奉行。我也不去接触外界，所以我今天仍然内向封闭。我不去交朋友，不走出去，我不笑，好吗？对，他们好多人都不会笑。内向孤僻是他们给很多人的印象啊，即使他们是美若天仙的校花。我们这样的中国女生特别多，特别是90后。好，让我们把话题扯回到那个找我咨询的女生。那么她在小学时和她的老师产生了隐隐的冷战对抗，虽然她是一个班干部。那其中的原因又在哪里呢？我刚才跟大家讲过，她的爸爸在家里给姑娘扮演我是你的语文老师，你得听我讲课的，甚至帮你写作文，替你写作文，好像有那么一种状态，叫什么？叫爸爸似是而非。你是老师吗？首先你社会标签不是，不在其位不谋其政嘛。可是他又扮演着老师，然而他又把闺女的作文修改以后又交给姑娘的老师，所以在这个时候他又不是一个老师，他好像也是一个小学生啊，在等待着老师批改的成绩。他在和班上的另外一个女生争谁写得好。对，这个女生就是他的闺女，所以他老师不老师，同学不同学，爸爸不爸爸，他三者他都不纯粹。这个状态让姑娘生吞下去。对啊，因为姑娘她跑不掉嘛，她只能在这个家里靠他们吃喝，那是她的父亲啊。于是她生吞下去的这个东西叫假逻辑。对，心理学有个名词叫假逻辑。其实假逻辑是一种很大的洗脑方式，就是我让你将来怀疑一切，对任何异性都无法确定，任何亲密关系都不能够给他定位。你说定位，你是爸爸，那爸爸应该做爸爸的事情。如果你是老师，那老师就是老师嘛，老师不能在家里，除了你是外边请的家教，对吧？那同学嘛，同学呢就是同学，同学
更单纯，对吧？同学关系。可是他在家里，他三者他都是，所以说三个都不是，他似是而非。所以这个爸爸在干什么呢？他是在跟姑娘的互动中，试图弥补当年，我怎么总是差2分啊？我怎么就是没考上啊？的这么一种非常委屈、无奈和受过的那种刺激，总在伤疤上挠，试图在女孩身上，在自己的女儿身上找到一种我比你强的优势。对，这是一个根本就没长大的，甚至说没有准备好做爸爸的这么一个男人，他心里无比的衰弱，甚至在自己的女儿身上搜刮那种虚荣心，他什么都不顾了。所以他一路的以为自己在 copy 着自己的闺女。那么此时的妈妈，她看见这一切呢，你说她是在看笑话，或者是在观望吗？反正这个妈妈当年也是没有高考成功，因为经济问题，可能心里有一番自卑。那么索性呢，就把我们的女儿交给你吧，因为你们家里有很高的教育背景，你试试看。结果这个爸爸就感受到妈妈对自己的看不起啊，怕把自己看穿，我是个冒牌的，我其实什么都不行，于是就拼命的抓住这个姑娘，找到自己成功的感觉哈。那么一旦学校打来电话告状，他这一切的付出嘛，我们叫付出或者虚荣心再也包不住了，就像一个大头针扎破了他的气球，他的虚张声势，虚荣啊，那个虚就表露无遗了。因此他大发雷霆，他认为这个姑娘没有圆好他的这个三位一体的小谎，没有陪他玩的高兴，没有配合他演戏，当然他就关起门来用皮带去抽打他唯一能够征服的对象，那个依靠他吃饭的弱者。对，可是他不知道，这女孩子她除了要配合爸爸玩这场游戏以外，她心里更重的那个情怀是与没有考取大学的母亲共存。可是母亲在此时呢，她没有进来，她仍然在门外看笑话，听着那种嚎叫、哭嚎、挨打的声音，她甚至在窃喜。你们俩终于玩漏了吧，玩不下去了吧？哼，这父女俩活该。对，女生肯定意识不到妈妈看着他们父女玩线了以后的那种得意满足。那么她第二天还得经受妈妈的拷打，因为毕竟母亲没有上大学这个事儿呢，是一桩未了情节，总希望女儿作为补丁，来弥补她自己当年无奈的过失。可是女儿非但没有完成，反而呢，让她看到了自己曾经的漏洞，所以她就总是无端的发作。对，我在此想说的是，每一个孩子，他们都是那么无条件的，以全部的身心生命能量去向父母敞开，全然的信任着，指望着，效仿着。那么他面对着父亲的假逻辑，还有半夜被叫醒，突然挨打的这种叫捕获冲击啊，他将如何去处理这么大的数据库呢？因为父母玩的这种游戏，他怎么也理解不了吧。在此我们补一个脑洞，何谓捕获冲击？所谓捕获冲击呢，我们举一个例子，就是警察在抓人的时候经常在凌晨嘛，这是我从网上提炼的一个事例啊。凌晨为什么抓人比较容易招呢？因为那个时候他很放松，全然的睡眠状态，与清醒的反差太大，所以他根本没有来得及去支配自己的思维还有行为，突然被控制了，所以他就自认为
我什么都不行，我马上就像囚笼里的小鸟一样，你让我做什么就做什么。所以这种反差导致这个孩子他经常的被提审被提审。那每一次审呢，他都得认错，所以久而久之呢，他就形成一个叫角色定位我就是个罪犯，我就是不行。那么久而久之，他的角色就随着这10几年甚至20几年的成长呢，逐步深化并且固化当这个角色定位呢，将他带到了青春期，带到了大学甚至留学那么也是我什么都不行一旦碰到亲密关系，我就会遭到创伤一旦碰到亲密关系里的学业，我将停滞不前。看他这个角色，就是我是一个罪犯，是一个逃犯，甚至说，因为他从遥远的家乡逃到了北京，所以这个逃犯他无论跑到哪儿，他的成家立业都是战战兢兢的。他总是觉得有朝一日我还会东窗事发，万一通缉到我可能还会被人捉到所以这就是心理阴影。所以他后天无论如何努力，如何思维，都摆脱不了这种逃犯效应。那么他的总结方式就叫习得性无助所谓习得性无助其实这是一个心理学上普遍存在的一种状态有点像斯德哥尔摩综合症。就是我们打个比方如果就拿我自己说话吧，因为我从小呢生活在我妈身边我妈就总说外边的孩子很野蛮你打不过他，你是妈的孩子，你不能跟他们一样。所以久而久之给我催眠成一种角色，也是一个角色，就是我跟你们不同，我是一个文静书生，我是一个乖孩子，你们都是野蛮的，所以我要区别于所谓叫土匪的人那么即使以后呢，我出门跟那些男孩子玩，即使发生了冲突其实我未必打不过他们，但是我内心中就是一种深深的无力感。对深深的无力感，这是什么呢？就是习得性无助。我习惯了让自己无助。习得性无助很大程度是校园欺凌的根源那么我们用动物的故事来举例，就是如果马戏团的狮子，你在它很小的时候就总给它电击，让它去做一些非常你看似高难或者是比较温驯的动作，以博得众人的喝彩，而不是去捕猎，不是去追击。那么久而久之，当他看见你的电棍或者鞭子，他自然就逃避，就瘫软在地。那么以后呢，给他放逐到森林，也许他已经获得了自由，但是谁都可以冒犯他，而只有那个拿着电棍或皮带的主人可以支配他。换句话说，如果让一个孩子从小就经受这种角色定位，反复的催眠，给你修改作文，代替你做作文，并且训斥你，拿着你的饭碗，你要是不配合，我就打你、骂你、饿你、抛弃你。那么以后他面对相应的人像爸爸的人，像老师的人，重复着这种亲密关系的时候，他照样会手足无措，无法定位那么他的教育这个法门就已经遭到了破坏跟老师的关系，而且跟这个家庭的关系，主要是配偶或者亲密关系，还有跟自己的关系，就是妈妈和他这部分关系，也都在那个原生家庭的角色定位里，不同程度的遭到了损害。说白了就是父母之间的相互掺假，相互图攀我攀到你的这个家庭背景，你们家有校长，有北大的，那么爸爸当年攀妈妈的也许就是好，你长得挺漂亮，你指望我你看我条件比你好，这种貌似强大，我高考只是缺2分，但是起码我高考了，我们家比你们家强得多的，这种观念导致2个人的结合，而后天形成的债务关系全部由这个姑娘背上。
这个姑娘并没有学过财务，但是她却背上了这个情感之债。她读懂不了，她解读不了这些债务关系到底是什么。那么今天呢，我帮她一个20多岁的女大学生做了一番解读啊。她说：“老师，时间已经比较晚了，您要休息了。”我知道姑娘一方面比较关心我的睡眠，另一方面，她又很礼貌的在告诉我，我能不能现在自己一个人哭一会儿。她对自己童年的理解已经到达了一种状态，剩下的事情，20多岁应该知道怎么做了。她跟我说啊，她现在感觉心中的那个自己很陌生，也就是那个4年级小学生，非常陌生，好像从来不认识他。但是，一切行为还真的是他在做。这就是把陌生的自己开始翻出来阅读，我们俗称的叫认识自己，已经开始了。相信每一个人如果真正能像他这么去认识自己的话，没对没错，没好没坏，只是一个单纯的认知，那么他所谓的习得性无助，乃至于假逻辑，还有捕获冲击、角色化扮演等等思维陷阱和洗脑的行径啊，被今天我们已经长大的这么一头成年狮子带入森林当中，并且将它像抖一抖浑身的鬃毛，空中咆哮，证明着森林之王的归来啊！这就是我们俗称的脱敏治疗。我祝福我们这位女生。所以我昨天睡得很晚，但是我心满意足。毕竟她的自我治疗已经开始了。相信吧，只要你自己明白了，你就知道任何人无法替代你。而且一旦明白以后，每个人都一样，浑身的力量是无穷的。这个过程就叫开悟啊！没有人不会为自己的生命负责，只要你了解到自己的成长啊，那个孩子在心中的时候，爱的能量才真正得以被唤醒。那么下一步的工作就是你自己的重生了。在此我说一个题外话，其实咱们每一个朋友啊，在某方面出现问题的时候，多多少少都是由原生家庭被洗脑的后果而导致的。所以即使有些年轻人他总说我的父母对我很好啊，我没有你们那么多问题的时候呢，请理解他的回避。也许在他心里埋藏的伤痛比你还多。我记得我过去曾经接触一个心理师，30多岁，白面书生。当我们做自我反省的时候，他就呵呵一笑：“老尤，你们怎么都那么多问题呀？你看我活到今年，已经第3个本命年了，我感觉我身上什么问题都没有，我家里都对我很好，我没有任何的幼年伤害。”我听到这里，我就知道他是一个无法面对自己的年轻人，他是一个不太合格的咨询师。因为从表象上来说，他已经显露端倪。首先呢，他是被老人看大的在初中前几乎没怎么见过爹妈。第二个，他一路被校园欺凌孤家寡人，他的性格比较女性化。第三他的太太比较强势，并且身体不算太好。他总跟我说他不想马上要小孩，我看得出来他是一种叫生育恐惧症，因为他生孩子，因为他被生下来以后没怎么见过爹妈，特别是母亲，因此他对要小孩、对生命
的这个概念，你说是恐惧呢，还是不强？可是在他嘴里，什么事儿都没有。所以这是一个没有深入下去的心理学工作者。我想，一个专业人士尚且如此，就更不用说我们普通人了吧。然后在此我就祝福大家。那今天我们就交流到这儿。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拜拜。